和谁的对手戏吗？对，当然是拿不忘记王一博老师了。跟他合作有什么样的体验可以分享给大家吗？这什么啊？输了？干什么？你输下吗？这个这是什么吗？听胜的，我们有骂人啊，像我们杭州的大爷，哪有？一定学得会，越香。哇啊！不香，我真的错，我真的错。想要我干什么都可以，好不好？明天和火箭，真的，没有关系、啊。我刚才问了，在搞什么吧？好好，不客气，找你啊，明天和火箭。文正加油，带得到你。哎，我一会儿来找你啊。那走回去吧。抖音。